人都要用要做，这是台湾，这是全世界最光的光，全世界最光节目非常的欢喜，邀请到两位讲音重量级嘛，是其实比我个差淡薄，但是是在台湾摇滚音乐史上非常重要的人物。两个拢是贝斯手，首先是小朱老师，小朱老师你好，各位听众大家好。啊，另外一个就是大军，我是当属电影乐团的贝斯手。啊，小朱老师是圈啊 blue 的贝斯手，哈，对，两个都很有名气。今天找他们来的。原因邀请他们来玩音乐，因为在乐团界他们在做了很多事情，那我们也想知道说，哎，比你们在这个台湾的音乐史当中，你们正在手头上正在进行的工作这样子。第一个是台湾编年史啊，这个就由大军你负责的嘛，前主席是你负责的嘛。因为这件代志就是这算音协的一个案啦。啊，伊的用意就是咧讲，想要记录咱规个咱台湾伫较早，可以其实因为1980年，1980年迄个年代，伫咱台湾这乐团曾经发生过的这一些
乐团史啊，算是一个记录。所以他从八零的系列乐团火系列一，一直到今麦乐团火系列二，这东西因写这个因的这个企划。啊，我多是系列二的时阵，因为我对音乐嘛了解，啊，我家己嘛拍过电影做电视剧，所以我对剪接这个物件就有概念。同重要的是，咱台湾吼，你讲。会用加片，剪接这个工作的人真多，但是你爱有迄个音乐的观念，尤其是真多哦专有名词，你这若无识的人来做这件代志，都会较麻烦啦。啊，算讲，所以我因为我嘛算音协的一份子，啊，算讲为音乐做一寡代志，啊，而且哦，咱在听这么多乐团在讲因的故事的时候，是足趣味的。啊，我是认为讲，这个。这想法的发想，迄个原始点很好，出发点很好。就是我都要被问你，对，但是为什么要做版？对，这个就要请理事长来，理事长聊一聊吧。因为通常哦，像你对麦克风讲的，像小英某万两个人，你好听是吧？像现在文化部在进行一些事情，其实像北流、南流，他们都有做一些，就是音乐上一些文化的一些保藏、保存。然后，那可是我那个时候就是有提一个想法，就是因为通常都是流行音乐在做一些保存的事情。其实从1970一直到现在，其实乐团有很多一些之前的乐手，可尤其在1970那时候我邀请到访问到钮大可，访问到蛮多的老前辈。那个时候基本上大家都是乐手，可是经过到80之后，唱片开始就是国语唱片开始的发达的时候，其实大家都进入唱片业。然后就变成唱片公司的主管，所以说其实有很大一块没有被记录到是这些乐手们，就是如何从乐手然后变成唱片公司的制作人，甚至是发掘新人，然后唱片公司的主管这样子。那所以这次这整个系列，我们等于是说从1970，然后到80，80到90，那现在是90到2005。所以我们做一个区隔，然后做一些，因为在以前1970几、1980几的时候，其实照片都很少，所以现在只能透过一些访谈，然后来让大家来认识那个年代这样子。那这次一系列访谈下来，其实发生蛮多很有趣的事情。像我在访谈，我的感觉就是，大家在讲那个1990大概那个年代的时候，其实我是在台北，可是是在另外一块，然后台北的同时，另外一块在发生另外一些事情。那这些就透过一些跟当时的乐团啊，跟一些 live house 的老板啊在聊的时候，就会把一些状况重现出来，其实蛮有趣的。其实我跟大军在访问的时候，其实两个不在旁边笑得不得了，偷笑。可以讲一下，可以讲一下，对。因为访谈至今哦，隆重已经访问过30几组啊啦。以系列二来讲，其实你讲30几组，我真是有错一点啊。因为咱较早，咱迄阵啊，1990年代迄当阵啊，足少的嘛。迄当阵呢，叫做地下乐团，还不像现在有一个名词叫做独立乐团。迄当阵拢讲恁这是地下乐团，而且迄当阵伫生乐团的人，大部分迄社会观感拢是。人家讲不教唔正囡仔，但是也不会跟学音乐的孩子不会变坏，这个也不会有连结啦吼。就是要玩摇滚乐团这件代志，你讲在迄东西的社会实在是，你要改动的一个职业，那是一个就无简单代志啊。即迄人嘛无补助嘛，所以阮在做这个系列的时阵，阮原本是要甲时间设定在1990到2000年。结果问到2000年的时候，发现我无够，你知道？就乐团的那个数量太少了，然后还有很多都还很难找，就被吹掉诶，啊，有被吹掉啊，不小心被讲了。对啊，这个他们有个人的一些考量。啊，早阮赶早甲时间，留甲2005，其实这五年的时间是一个咱台湾这个独立乐团。百花齐放，突然这样子大爆炸的一个年代，而且是从那个迄规个社会开始对乐团改观。改观，较早拢是派囡仔，拢是唔正囡仔，才去升迄个乐团。我记2000年今年最重要的是，包括讲伊是为迄类比式的录音技术到数位化，因为这个物件牵扯到就是讲咱做音乐的成本在降低，就做，无像讲咱以前哦必须。必须靠迄个主流的唱片公司引领，引较庞大的资源。录音室，
平均来讲啦，哈，一点钟差3000块。你知道你录一条歌要开多少？录音室一张专辑大概基本要150万起跳，差不多150万，200，差不多。当初定第一张，我知啊是，刚制作费就300万啦。起码差不多，大制作对不对？大制作，在强力录音室啊，对啊，他是用盘带啊，后边一定有一间足。足庞大，迄足粗本的，要唱你公司，你家支持。今麦甲恁公司冇关系。对啦，今麦那是我幕后的头家，所以我对我的未来是感觉有希望。啊，所以哦，2000年阁有一件代志嘛，不哩啊重要，就是迄当阵呢，今麦是叫文化部嘛吼，啊，较早叫新闻局嘛，新闻局较早有第一种，因为他是在戒严时期，是取代了这个文化的工作，因为他审查。但是后来呢？2000年的时候，那些新闻局有补助，就是开始对这个录音。2000年开始补助。2000年对，开始有这个补助啊，一开始从为小小啊开始啊，补贴一挂迄个录音费。所以为2000年开始，每一年有这个补助，像你看咱台湾乐团，就突然一直冒出来，一直冒出来，一直冒出来。好，所以咱在做这乐团伙的时阵，咱嘛是得很忠实的去记录了这一些。过去一直到现在，不管是已经下线了，或者是还在线上的，这是一个记录啊，也等于是去探讨一些咱伫这个过程内底，咱的乐团史的发展啊，跟咱整个社会息息相关的任何事情，看一个乐团啊，这突然兴起，突然坠落，它都有它的原因跟故事跟背后啊。我跟小尊两个大概好问第一天，我刚刚每一个乐团哈，拢有一个真。那讲就很特殊的，而且是你必须亲身体验，每个人都不一样的一个故事。所以你现在可以拍一片电影，摇滚乐杀人事件。你一部电影到底了偌济啊？今麦稍一个三间厝的贷款电影。我特地有趁一间回来。之前我听讲，是一个四间厝的贷款。对，一间还是一定爱行人的心。我是感觉你讲看。这个节目要严肃，要放好笑啊！我是感觉随性，因为我家己本身都是其中一份子，我嘛伫这个台湾的摇滚那个社会这个过程历史当中出现过，高级卖万马下个。我在想说，其实摇滚乐它代表的社会另外一款的一款，你知道集体记忆。所以你这样在讲，比如我们觉得像我这款年岁哈。要去找去当阵啊，阿个你算的人，坦白讲找无济啊。今仔恁家，恁家三阿个弟的。我换算成咱俩做兵吼，咱拢老实老实瓜丁话，你知啊？阿个红白的瓜丁个，对。所以我觉得恁做这行代志，我非常的感谢，就是说我们还可以在台湾这所在搞这摇滚乐，很多已经变得零零碎碎、破破烂烂的迄款迄个记忆拼图，拼个完整。别
和爱情酿的酒。有人告诉我，爱情像杯酒，他还告诉我，纸杯的纸的酒。大军，我问你哈，你即卖是这个高冷控，2005年的主持人嘛哈？啊，经过叫做你，在这个过程当中，你感觉，我还是请教你，就是有啥物使你难忘的，使你感动的？我个人的故事当然是真多啦。啊，我卖卖讲你的，我想讲别人的。我伫看遮尼多访问过的对象哦，他们有一些共同点。好，那个共同点，第一个就是音乐是没有年龄限制的。嗯，不管是讲已经要过碟音乐的这个音乐圈里面，或者是说他已经淡出，可是他忘不了了。每个人哈，就是回想起这些故事哈，都说问他说：“哎，你要有机会的话，让你重来一遍，你还是会这么做吗？”嗯，真的是好，毋庸置疑，每个都答案都很肯定，还是会。对，还是会，就是而且是那种哪里？我有听，我今日有看你写一句话，就讲那亲像做兵诶、啊，对吧、啊？一世人一届，大家讲做啊，应该做，但是你搁叫我做一届嘛？哎，不羞耻嘞！对，大气的我。因为做音乐真的不是一件很轻松的事。那有一些人可能这个门让他打开了，他也去尝试了，那他会选择对他的人生有不同的规划，这样子的人当然也很多，但是他们永远都忘不了那个曾经站在舞台上的那个感觉，对对对对，而且会让他们持续的想要做音乐，继续做音乐的落去，嘛是迄个感觉，嗯，哦，阿德咱知影，我第一届同印象同前面就是舞团，甲五月公园，迄当阵，伫迄个中正纪念堂，今嘛自由广场，迄当阵，阮第一届面对着讲。大家几啊万人，迄个感觉的时阵，那个就像上瘾了一样，你忘不了，然后你一直会觉得说，就想要 keep 住，保持住
在台上的那个感觉。所以我觉得源源不断的创作哈，就是对一个乐团的生命力的一个表征。嗯嗯。啊，这个阮董事长阿吉嘛，就叫臭皮的。嗯。哦，挂过下的屋啊，啊，真好下呢，下十几张。嗯。啊，我就觉得说，只要都持续有在做，就一定也都有机会嘛。啊，我请教你哈，什么款的乐团才有资格受访？嗯。其实因为伊的名叫做乐团火，伫个协会的认定是感觉讲，一定爱甲乐团这件代志有关系。嗯，好、嗯，啊那有关系，当然乐团是一种关系。啊，可能你唱片公司是做过乐团的，像水晶唱片，哦、嗯嗯、啊是讲很多也是。我有资格，你当然嘛有资格、嗯，你是流氓乐队啊，对啊，对啊，嗯。因为还没有约到你啦，还没约到啊！我要考虑，我现在身价，因为现在身价很高。我来，真正恭喜你，因为你得奖，我拢就欢喜，因为咱第一个独立音乐圈的歌王是乱弹阿霞。嗯嗯，阿力生对啊，咱这样讲，咱独立音乐圈出来的歌手，我刚落去觉醒嘛。我面对很多小朋友，哇，大家拢叫我阿德叔叔的。但是我讲，哎、欸，我得，大家讲啊，阿德叔叔挂我。其实我最开心的，有这个奖，上让我欢喜的是，我是 rock 得奖，我不是一般的歌手去得到这个奖，因为我身为一个 rock， 感觉足骄傲的这样子。为摇滚服务、啊。嗯哼哼。除了影音的记录。以外哈，像乐团后加高加，后边个这什么印地树树状图，这是什么会？这个是之前我们在想，就是说这印地树从头开始，从文宪老师那边开始，然后慢慢的，就是说会发展出很多嘛。那这边乐团有的时候也是组一组，以前乐团很喜欢尬团，就是我跟你一起，然后我跟他有另外一个团，所以其实关系很复杂。我们现在慢慢的就是经过访谈，然后再整理这些资料，最后应该会有一个。就是树状图出来，就是说乐团的、嗯，你看我算是比较。可是你好像没有玩过别的乐团啊。我有，我以前很早的时候，我很早，1997年呢。对对对对对对。然后中间很长一段，其实那时候去做场子嘛，嗯、就照那种 pop 唱西洋歌曲那个，嗯、那个做了蛮长一阵子这样子、嗯。那可是最前面组团嘛，就是跟 Wayne 跟 Jimmy、嗯、小白那边、嗯、对最早的团。对，像我跟董事长他们还有那个水龙头乐团，对对对对对，我们一起去。所以我们这次访问其实很蛮好玩的是，当然是你怎么样去学乐器的，你哪边听到音乐的，那你都是去哪里玩的？这个讲大家讲的还蛮多，蛮开心，蛮有趣。对，因为大家讲起来，就你就会把当时的一些社会上的感觉就会连在一起。对啊，小叔你讲的这个，其实音乐尤其是摇滚乐，它其实跟整个国家的社会脉动是。一起的，尤其是摇滚音乐，因为它里面有很多社会形态的意识在抵抗啊，在干嘛、啊，然后它就会利用这些歌曲记录很多这个国家的轨迹。对对对，所以有当中那立功啊，乐队乐团火，它其实是在拼凑摇滚界的那个拼图。有时候我在想说，它其实也是在拼凑这个国家。很大的一块拼图啊，还是我家己安尼感觉。因为音协做这个代志，唔啦讲吼，在记录这个啊，咱知影讲即马最近南流甲北流拢开始在运作啊，其实嘛是类似一个敢那国家音乐图书馆的一个概念，哦，把这个物件记录起来啊，未来这东西也在做一个历史的参考的资料啦。我感觉就是台湾的乐团做的。那个龙井啊，杨高杰，他其实对台湾的音乐是有很大的助力。我们现在所谓的独立跟主流、非主流、独立跟商业之间的差别，其实是愈来愈久啊。嗯，那这个对我必须要自己讲一句话的，讲很多我们当年在那个时候去做音乐的人，其实对台湾的音乐是很有贡献的，有绝对，对对对，所以我很有队伍啊，因为在这个为90年代一直到今嘛吼，我是刚刚像小朱老师已经开始啊，咱都市生活是像的 pub 文化嘛，下班啊就去音乐餐厅，
哦，恁一个啊，有现场有表演安尼、嗯。那个年代，孕育了我们台湾很多歌手、嗯。我们现在很多制作人也都是从那边出来的嘛。对对 对, 對。啊，咱都要讲啊，一直讲两千年周游一些乐团开始大爆炸的时候，其实台湾的创作量啊，跟迄个创作的迄个想法思维、哦、思维，我觉得还是在以亚洲华人世界国家里面，我们还是走在尖端的、嗯。所以。一直发展到今仔日，你讲若无较早的这些先辈安尼，一直慢慢啊安尼，包括讲为 pub 转型变成个做这个展演空间，吼、嗯，迄个生活的形态，为音乐剧一个小小的村呐，发展到觉醒，办到这样一大多安尼是国际化的物件、嗯嗯嗯。啊，咱台湾对于这个音乐文化，尤其是以乐团发展出来的哈，我们其实还是凌驾在中国之上。嗯、所以咱今嘛少年那团去中国。回恩庆回，那个才是我们其实我们以前比较梦寐以求的生活，对吧？你做音乐，哎，再好你去 tour 去巡回哦，半年啊，等下啊，搁继续写歌，继续做，你咱就是专心做音乐啊。可惜咱台湾的处境，然后处境，在我们那个年代，咱无法度安尼嘛。啊，即卖少年那讲起来嘛。讲新鲜呐，就是说他们一出来一接触到这个环境，不像我们以前是在对抗，是在抗争中让自己成长，然后辛辛苦苦的把这个路这样一点一点开垦出来。但我们目前我个人是很乐见其成，嗯，啊，我只希望说就是说我们台湾既然我们的创作力这么的旺盛，那尽量要以台湾为主体的文化去发展出一个可以在国际上，嗯，可以拿出来跟人家相抗。对，那一推出来，然后哦，你这来自台湾的乐团，就是有你的特色，很屌啊！哎，安尼较重要啦，发展出属于我们自己的东西。对啦，这个是未来啊，但是我们今天在讲说，为什么要找你们来谈乐团式的原因，就是要让大家知道说，其实，在不管现在的摇滚乐或者流行乐，五瓜金包拉尼亚里啊，其实前人走过的路是很重要的。就是像我们这些老灰啊，我们不知道还能站在台上多久。Over my dead body， 大概就是应该这样。对对对，那我们今天非常谢谢英协理事长，加谢谢大群来跟咱讲这个部分。今日感谢两位啊，时间就到这吧，咱下礼拜再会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阿爸，你敢也有在听？听到阮用心唱的歌声，不管落雨天。也是风台天，阮是走江湖的艺人。阿娘，你敢也会知影？阮伫咧歌头真正打拼，不敢来耽误当时的酒桌，袂予你真正头前掩开。若听到鼓声，阮的心情较快活。跨过了一山又一岭，演唱阮甜蜜的歌声。若听到鼓声，阮的心情会快活，无依无环境的拖磨，唱出阮悲情的歌声。心爱的你，敢也会谅解？来离开是不得已，三顿都爱吃，不通来畏寒，想到你不敢来哭出声。若听到鼓声，阮的心情会快活，跨过了一山又一岭。